事儿。他自己会爬，不用管他。哎，这回对了。啊，我终于明白这个洞是怎么进的了。明白了。谁家瓶子这是？小胖子。掏什么玩意儿呢？你这是个下水管工啊！我一看呢，来，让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我得要那块电池，我怎么才能弄到那块电池？这是一个问题。咱这看着呢，咱俩看着呢。哎呦啊！那你咋不抓他呢？你只抓我。要拿锯子了啊！等会儿，先等会儿，先等他把锯子给拿走。快来看，这有个大蛆！快快快快快快快！抬我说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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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谁呀？这一会儿应该要把这人砸给拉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得先上楼，上楼以后我们直接跳下来，然后把砸拉了。快藏起来！快藏起来！快藏起来！不到，我等他走呢。他不走，我能走吗？那万一我刚一走，他就照顾好了呢？他是不是照顾不好了？他这个？对啊，照顾不好，他走。啊，那我走吧。那笨逼，再见。怎么拿呀？这电池。谢谢蓝林汉的小迷妹。谢谢蓝林汉的小迷妹啊！感谢呀，妹妹往哪走啊？啊，拉尸体。
对，这两个应该都能拉，我他拉那个，我拉这个，啊，不行，这拉不了。快跑！叮咚！快跑！快跑！快跑！快门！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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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没事，我跟他就行，问题不大。没事。等会儿我喊人呢，人哪去了？是哪去了？跑没影了！哎呦我，不讲义气啊，真没义气。哎呀！哎呀！真没义气呀！我已经很快了，我没办法再快了，我快不了了。这是我的最快速度了，这是。快点进锅炉房！哎。我一藏，哎，瞄不着。嗯，什么意思呢？他搁外面瞅着我。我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跟妹妹在一起。不用不用，我得先走。我得走，你就得我走，我走，然后我从里边走，你知道吗？他在这摸呢，他在这一摸，哎，我从里边一走，哎呦我拉闸，他在这烤手。走吧，这也不好吃，这也吃不了，这都化成灰了，这都。这怎么还有人让我别杀的呢？再谢一下刚才那个小妹妹。谁？谁？那你喊的小妹妹。谢谢小迷妹的飞机啊！感谢感谢，谢谢。这怎么还有人让我别杀的呢？这还不杀，这得杀呀，这走吧，肥宅，你不能吃人呢，你这要吃我那能行？就医来了一个成就，就医这是不是能点瓶饮料？我感觉啊，不行，没有用。推吗？还是拉？不是啊，我走了啊，你能进来不？那我可不管了啊。还有人让我别杀，能不杀呀？还能啊？关键你
没玩过呀。上不去，走吧，右边走。哎呦我，这谁呀？无脸男，快跑！你咋跑得那么慢呢？看来这个东西应该不会动，没关系。人呢？人没了，人。哎呦我，这是有多想出名了？是，跳。还有要趁热的，你来吧，趁热。呦呦呦，哎呦啊！有什么好看的东西吗？让我也看看来。哎，咱也不知道他在那看啥呢。这关就是两个一男一女的呗，一家人呗。我人呢？现在应该应该要跳到右边去，然后顺着这个布，是顺着这个，不对，是跳左边的，拉一手电梯，拉手可以干嘛？不知道啊，老就有人一直让我在那拉手。给我关了，关里头了，再拉吧。哎，啊耶，这不，这也跳不过去啊。我明白了，啊，我明白了，你明白没？嘿，这不对呀，这不对呀！啊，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，我瞅着右边动了，瞅着，别告诉他都，别告诉他，我不看了，我不看。我告诉你，你能搁这玩一年。我不能搁这玩一年啊！我不看了。从现在开始啊，谁说话我也看不见了。不就是这么，哎，就这水平啊。哎，那电梯我咋过去啊？那电梯我上不去了。这能直接跳吗？这啊能。你得找锁把它给打开吧。啊。
我得找一把锁。这能拉开不？可以拉开。拉开有什么用呢？拉开的意义等于零，所以什么呢？所以这个位置没有我们要找的东西，应该是在右边。啊，右边也没有东西。那就应该在右边的抽屉里边。你看看，哎呀，真是，这不随便找吗？开门！我这上这楼的意义在哪里？你跟我说一下。来，我上去够一下子。没了，干啥呢呢？拉着有啥用啊？哎呀，门开了是吗？门也没开呀。哎呀这，哎呀我想想啊，地上的锁有用呗？拉完以后，我们干点啥呢？我们应该先回去一趟啊。啊，看来不对啊，看来不对，我想想啊，我想想。我想想。明白了。明白了明白了。明白没？明白了啊，明白了。哎，这闸拉下来发生什么事儿了呢？什么也没发生啊，这闸拉完有啥意义吗？你肯定有意义，意义是什么呢？意义，它的意义是什么呢？啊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，拉完快跑，哎，咱的智商真的。电梯没了，这回好像也回不去了。咋办呢？你不知道咋办吗？啊，嗨呀 ，so easy。用你们了吗？你看，啊，用你们了吗？啊，我就知道肯定是这样式儿，你知道？又看单了，我没看，刚才我没看，作证。啊。刚才我真没瞅，我一样没瞅。你别笑啊，我没看吗？我没看，我没看，你看见了吧？我没看。你闭上了。来，扶我。你上，我给你推过去。我决定不推了，你就在那挂着。接我一手啊，来吧，嘿，上梯子，应该是上梯子。
这个梯子很明显啊，俩人是上不去的，只能一个人上。来吧，那只能我上了。好，那给他拽下来呀。顺管子爬吧。这到底是要上哪去呀？哎，我不能接着顺管子爬吗？我那管子都爬了。有电视了，是不是有电视啊？我一看这样就是有电视。你咋那么慢呢？这太慢了呢！快点的。怎么办啊？这飞门，快点，房塌了！哎呦，我这豆腐渣工程，进来两个小耗子，还。啊，结局了。这么快就结局了？啊，结局了。妹妹是被压死了吗？应该不太能压死。他被压死的概率应该不太大。哎呦，我累了，好累呀！我带他上，应该是前面这屋啊，啊，电视来了，我把电视关了，老有这个电视，应该最后会跟我讲一下这个电视到底是个什么东西。那是我自己，对呀，这我自己呀，这我不进来了吗？这我进电视里来了吗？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也飞呀飞呀飞不够。哎呦哇，我能开门了！谢谢死鸟蛋蛋的爱心火箭和招财飞机儿，谢谢死鸟蛋蛋，祝老板的蛋蛋和飞机火箭一样好。谢谢老板的飞机跟火箭啊，感谢感谢，谢谢。祝老板新年快乐啊！祝老板吉祥如意，祝老板身体健康，祝老板年年有余。这谁呀？这是？快跑！你就藏这儿啊，那我也藏这儿。
这是杰克逊，我也感觉有点像 Michael Jackson。这咋又来一遍呢？这啥意思啊？谢谢卡丁车，我藏起来。这咋又给我抓着了呢？那怎么整啊？这没法跑啊！这让我去床底下。我用你说了吗？用你说吗？我自己不知道床底下吗？非得要跟我说一下？我以为剧情需要呢。再见。管不了他，他跑得比我还快呢，我怎么管他？谢谢小迷的飞机，这啥拉的？电视机 Michael Jackson， 不行啊，电视机。电视机我们用不了，我们应该上哪去呢？这也没地方去了呀，除了这个屋。哎呦啊，我想想啊，小火车能拿着不？谢谢小迷的飞机啊！谢谢小迷，这里能玩一年，都别跟我说话啊！我一寻思就把电视机砸了，不对吗？不对啊，那拿啤酒瓶子砸也不对，也不对，那就是爬也不对吗？那就还是电视机，那只能是电视机了。哎，那就只能是进电视机里，我一寻思就是还玩一年。哎呦我天哪，我的天哪，得爬了吧，爬，给爷爬。我一寻思又得进一波电视机，你看着吧。这是传送带呀。谢谢小迷的又一个飞机。谢谢小迷的又一个飞机。谢谢小迷的两个飞机啊，谢谢小迷。啊，哎，这也没用啊，我这把门打开有个屁用啊，这个门没有啥用，好像这个门没有实际的意义，但是我们还是给它开一手啊。右边有摇杆，我都瞅着了。这哦，应该是顺杆着爬，我明白了。爬，
好像不对呀，最下面有用吗？哎，这我想想啊，我想想，哦，啊，我明白了，应该是从这个齿轮码到那个齿轮上面。嗯，哎，不对呀。要么就直接就跳，我看看啊，啊，我明白了，我想起来了，应该是把这个电视机给它放到右边，然后我们从左边电视机一手传送到右边，聪明吗？你明白了吗？偷看了，我没偷看，我没看。你们不说，我看也没用啊，对吧？我没看，我真没看，我看这样看，我没看啊，我真印象没看，我都不看，我没看，我没看，我眼睛现在我直视，我都不看。你不信，我真是不看，我都不看。这明显的就是上不去啊！手机，手机，你看说啥了？哎呀！微信。开电视啊。好，摁 E。这个电视机怎么上去呢？这个电视机怎么给它弄下来？先从右边灯过去。这电视机指定是有用啊，但是目前不知道有什么用。我们先往右边走。给它打开，这个也给它打开。哎，这为什么有管道啊？看看啊，这个道，这管道是干嘛的？先瞅一眼。啊。管道过不去了，先用一下那个电视机吧，看那电视机是去哪的。我这玩游戏还慢呢，我妈呀，这都挺快的了。我想想啊，从这里能传送到那里，能传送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我们肯定需要利用这个传送，
如何来利用这个传送呢？这是一个问题啊，这是一个问题。但是我已经看见了帽子，那我就找一下帽子吧。你非得要说一声，你是真是。我说不看，非得要看。啊！现在可以暂停选单装备获得的帽子，这有啥用啊？这我变成警察了，又能怎么样？有什么用？应该是把那洛叔给他打倒，我估计是不是这地方应该就是想让我整帽子的，没什么特殊的含义啊，没什么特殊的含义。你进去啊，我们依然还是回到这个位置啊，依然还是回到这个位置，应该是从这个位置开始，看看这都能不能跳啊，这都能不能跳。算了，为了避免耽误大家时间，我看一首小弹幕啊。推车哪有车啊？关键是推车。关电视？关哪个电视啊？第二个坑角落里有车啊。看见了啊！哎呀，关电视啊！电视为啥要关呢？为啥关电视？关电视有啥用？关左边的电视。啊！从这边传送，关个屁！左边电视，左边电视关不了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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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。哎，但没事，我好像能跳上去啊。他们说关键是因为节约用电。我还得传回去，我传回去，我再跳一遍。这地方确实挺难，你这是谁能想着啊？我都没看见车，谁能知道往那推？这得研究一会儿，我估计我研究个十几二十分的应该差不多啊。谢谢苦中作乐的万卡啊！感谢。好，推门。阿姨呀、啊，啊，阿姨，干哈呢？阿姨，啊，阿姨是个瞎子，我说的。那算了，你在这玩吧，我先走了啊。这电视很明显能用啊，我把电视用了吧。谢谢风不绝的场。哎呦啊！谢谢风不绝的办卡啊！你早说你要看呢，你不早说。
电视给它关了，行，给它关了，我给你关了，难受不？哎，难受不？难受了吗？我给你打开，没打开，哎，我又给你关了，哎，别老看电视，对眼睛不好。为啥要关他电视？人家看得好好的。谢谢猴哥在美国的私生子。谢谢猴哥在美国的私生子。谢谢蓝林汉的肌肉。谢谢蓝林汉的肌肉。我明白这为啥要给他关了。谢谢斯塔空。我差不多已经明白了。谢谢斯塔空。哎哎，给他关了再给他打开，我进电视，那是这么个意思。你怎么知道我搁哪关的呢？哎，谢谢聚聚下一把吧。谢谢聚聚下一把吧，是他控。右边有电视吗？右边看一眼啊，得先把右边的电视打开。早说呀，不早说。我给你关了啊，他去右边看电视去了。还看电视？嘿呀，你还有心情看电视？我给你关了。哼，我指定不能让你好过了。算了，我就不回去找他去了。老大，给我关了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网断了，断网了。先把右边给，先把右边给开了。哎，给他关了，让他去右边看电视啊。不至于吧，大爷啊，大爷，你这有点这，嗨、哎、我天哪，你要看个电视你就直说呗。哎呦我操，这个怎么回事？他被一个电视都跳楼了，这不带恶人了吗？这是你杀人了，他跟我可没关系啊，他自己跳的。他完完全全可以跳到右边看电视，但是他不去，这是怎么的了呢？跟我可没关系啊！哎呦，这也太想不开了！我也来一个，嘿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啊！这怎么回事？先跳右边窗户吧。啊，这电视机我得先给它，我得先给它推回来。啊？能推动不？推不动咋办啊？关不了，那就没办法了，推下去，电视机推下去不坏了吗？啊，能推，
这看弹幕，这不节省你们时间吗？这不看了，我先摸索一会儿。好，拉倒。哎呀，怎么的了这？电死。啊，水，这有水呀！啊，这有水呀！啊，明白了啊。先把右边这几个人给他引过来，完事我一拉闸，我先拉闸吧。先拉闸他也不进来呀，他不进来的话，我得想办法让他进来。我得把这个木板子给他蹬了，哎，我得帮他。啊，这我得帮帮你啊，这我得帮帮你。那我得帮帮你，我可得帮帮你。我拉倒，慢了，兄弟们，稍微慢了一点点。我先看看这顶怎么跳上来啊？好，差不多了，我已经熟练了啊。来吧，找我吧，拉着。他还怕电呢。不可思议，他居然还怕电。我寻你这是，这是布的人儿呢，这。先开电视机呀，这肯定不行，我们得先往右边走，肯定是先往右边走。啊，不对啊，不对啊，对，那个电视机是干嘛的呀？那个电视机应该是通往这个电视机的，我们先给它打开，没什么问题。那我要没打开，我也回不去了呀，这。我先不穿啊，我先把这个闸给它拉了。这也没啥用啊。我想一想啊，哦，我们应该是要修好这个东西，但这个东西坏了。开门了，开不开门也没啥区别呀。哎，这有个洞，是不是从这洞里边钻进去？我估计应该是啊，我试试啊。手机拿走了，你很难受是不是？
几点了？5:30。这关不完啊。哎，应该差不多啊。看来不对啊，看来不对。嗯，这要是不对的话，那就是，我想一想啊，把电视关了。不对，我先穿回来。啊，我明白了。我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表情，兄弟，你明白了吗？这水平啊！不就这么点东西吗？啊？没了这，那就应该是跳错洞了，那就应该是去错洞了。等会儿啊，重新再来一遍。重新再来一遍。去错地方了，那就好拉倒，回去。完了完了，又慢了，哎呀！再来一遍。你别往上骑呀、啊！干哈呢，这男女？我没让你往上骑，我让你看电视。这不又完、啊，这不又得来一遍了吗？哎呀，不是，他这操作可费劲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老往上爬，我没让他往上爬，他老往上爬。他这操作有的时候有点问题。你别给我来回穿了。你先上去啊，先爬，哎，先钻，然后进，赶紧过来，赶紧跳。完了，又慢了。哎呀，这哎呀，月光宝，这把一定过了啊！刚才应该是，快！哎呀，漂亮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可不容易啊，太不容易了！你大爷的，我操你猴子，真费劲呢、啊，可不容易。我们是终于是过来了啊，不容易啊，不容易。谁的玩具的？谁的？行，兄弟们，先到这儿。回到桌面，应该存档不会丢啊。
水友不说话，今天应该没办法通关。我不看你们啊，我不再看你们弹幕的。你们就像这个小汽车被我丢掉了，我不再看的，我指定不看啊。先把这个地洞给它打开，我想想啊，哎呦我操，给我吓一跳，哎呀啊，原来是有电的呀，那就得先爬上厕所了。哎呀这啊，中间有块干的啊，明白了，从这边往右边跳啊，早说呀。先把凳子拿走。哎呦我操，你这个，你不看电视呢吗？你不看春晚呢吗？我看，先给他电视给他关了，关掉你的电视机，打开电视机走了，快回去看电视去，假啊！我还有件事情没做。哎呀，从这儿开始啊！哎，这有点烦啊。我想把他电视给他关了。我不想让他看电视，我还有件事儿没做。这是有电是吧？有电啊，有电。有电的话该怎么办呢？看看啊，都有电啊，都有电。有电我们就不能先这样走了。看看我们是不是能把这个车给它推过来。不对，右边的视角这个样子，应该这车应该推不过去吧。哎，可以推啊，那能推车，这不就 EJ 了吗？哎啊，这车行啊，挺会靠啊，这地方挺会停啊，就往这儿停是吧？哎，看来我们得进这个屋子里面拿个东西。啊，不是，得从上面穿过去。那就应该是从这边上去。嗨，这轻轻松松，敢敢担担，电闸一拉。把这个拉过来吧，应该是。这能推不？看来是不能。
那应该是把推车给推过来，对，把车给它推过来。看攻略了，看什么攻略？看攻略呀！哎呦我天，这还用看攻略？这小破游戏用看攻略吗？太瞧不起人了吧？是不是也瞧不起人了？这叫游戏智商，太瞧不起人了，我天，电视咋开不了呢？电没了，所以电视开不了。电视开不了了怎么办？我明白了，我要把推车放在这个位置啊，然后我们回去把电闸打开。首先我们先看一看能不能从这边跳到右边。哎呀，拿下，去拉电闸。哎，拉电闸有个问题，拉完电闸怎么回来？能不能直接从这儿跳到这里？看来是不能。那么我得思考一下啊，思考一下。如何把电闸拉下来的同时啊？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从这边过去，我摄像头放没放位置？啊，放了，可以。拉电闸，哎，从这边过去。我想纳了个闷儿了，你说这车拦着不导电吗？这不铁的吗？哎，走你！什么意思？这能收？什么意思？想想啊，从窗户走啊，跳，这波先看看这电视能打开不啊？啊，能打开。先打开这个电视，然后把这个电视给他一关，让他俩进门去看那个电视。哎，我们先溜一手进去啊。啊，他俩不进去，那只能我传进去了。左边看电视啊，找我有什么用啊？去看电视去啊，去看电视去！妈了个巴子的，不看电视开始找我了。这老些电视你快看！哎，有问题啊，这有问题，电视不看，再见。溜了一遍过，不好意思，我要尿个尿。
来吧。哎呦啊！我来救你来了。完了完了，快跑！哎呦，我爬我爬，给人爬，快！要不要从那顶上去？应该不用吧。哎，看不见我啊！原来我长得这么帅呀、啊！我才看见他正脸。你赌一个嫂子，我看看攻略了。那你把你嫂子去拿来吧。那你可输了。哎呦，他又来了，这都没用，那笨逼跑得贼慢。没事，再见。哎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动作有点慢啊，动作有点慢。嘿，直接上。他会时间暂停。快点，咋这么慢呢？拔呀。快跑。哎呦，我这小子会时间暂停，飞！又来了，我又听着声了。哎呦啊，往哪走啊？从右边走吧，从右边走。呜！我想问一下子，为什么这空中会有火车？这应该追不上吧？这能追上？这有点过分了，我已经跑得有点快了都。我这嗖嗖的。我以每秒80迈的速度进行往前冲刺，如果你还能追上我，我也没办法了，小伙子。咋回事啊？搬反了，应该往右边搬。靠！嘿，哎，
又搬反了呢。哦，我这回明白了，这回明白了，我们来一波行云流水的操作。哎，搬，好，再见，瞬移呀，啊，瞬移呀，小弟弟。是个鸭舌，我受伤了。还有个人问猴哥他为啥抓你，我上哪知道他为啥抓我去，你问问他，可能他知道我是今后长大的沈阳彭于晏，以导致他气急败坏要把我抓死。劲儿挺大呀，哎呦啊，我不行了，这是我最后的帽子了。哎呦啊 ！Give me back。哎，这啥意思啊？我这没让我中啊，这不让我中啊！啊，地波啊，地波！跟我主角对波，你不行啊，你不行。能行吗？你跟我对波啊？还得来一下呢，他手往哪放我们就往哪对波，还不死，you
哇，我能掌控世界了呗。这是我摁的啊，这是我摁的。但是我冒着没了，这个灯光有点像这个灯光有点像那种不太正经的地方啊。能拿东西吗？嘿，门关。我就不，你把中间那门给我打开。我凭什么往右边门进？看来没办法啊。无限轮回了呗，就看来不对啊，看来不对，这不是这个问题，我们可能得回去。嗯，这能上吗？但也没地方走啊，可能就得一直往右走吧。啊，我明白了啊，墙上有眼睛，看着没？这个眼睛什么时候亮，我们什么时候走。看来不对。这么啥玩意儿的吗？这是哎，快到了啊，快到了。应该是个解谜啊。应该跟这个音乐有关。嗯，没音乐了呢。
是不推门？门能推不？前面有没有东西？啊，没有东西。那也不对呀，哪里出现了问题呢？爬到哪儿顶呢？进音乐的门儿，啊，早说呀，为什么不早说？这能进不？很明显这个不能进啊，很明显。下一个呢，这就进有音乐的门呗。这门有音乐，但进不去啊，能推吗这？啊！只要知道进哪个门就行了，知道吧？这就很简单了。到底要干嘛呀？这还完了？这从头开始啊？这啊？不会吧？不会吧？别给我从头开始啊！我受不了，啊，进这个，嘿，不对啊，这不对，这不对。看是这木头不？啊，木头能推。这门没音乐，不对。哪个门有音乐？我怎么听不出来了呢？啊，这里边有啊。谁呀？这大黄蜂？哎呦我，妹妹呀！啊切！
狂妄的，那狂妄呢？那么狂妄。现在想干嘛呀？你快点给我。按下 Q 呼叫，嘿，啊，对，你给我对不对？哎呦啊，别动啊，别动！我这怎么回事？我这卡 bug 了。哎，这完了，卡 bug 了，快给我！妹妹的手真长啊，这哦有锤子，给你砸了呀，给你砸了，别玩了啊，别玩了，挺大个孩子了都，别玩了啊。嗨，好了，哎呦我疯狂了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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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是要贼逮我呀，这是要抓我呀，我锤死了。你说你早变大，俺俩是不是就完事儿了？就快跑！进门儿，人呢？我人呢？呜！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啊，就剩这个桌子不掀，你看吗？就不掀这桌子，其他的都打翻了，就这桌子不掀。这个桌子应该是有某种魔力啊，把这斧子拿着，八十，八十，一百六，再见了啊，再见。再见了，妹妹。完了，完了，这没办法了啊，这给你剁了啊！哎呀，小崽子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就是我这别人，我告诉你，早抡你了。还有啊，这太猛了，这怎么办？这怎么办呀？这？我想想啊，完了，这一脚就给我踹飞了。我想想啊，哦，我明白了，啊，喊他一手，过来来，哎，然后我过去，我从这边过来，没想到吧，傻了吧？敏捷型啊，这是敏捷型英雄，跑得有点快。
打着我了吗？过来呀、啊！嗨！拿下！等会儿啊，我开个门去。这波首先我们得看看啊，这几个门都是通往哪里。先拿个斧子啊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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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，哎呀，我想想啊，我想想啊，我想想，呼喊他一手，然后赶紧跑。不对，跑反了啊，跑反了，往这儿喊来，往这儿喊，然后往这儿喊，嗯，拿下。快点来一遍啊。哎呦我天，还得来一遍啊。明白了，嗨，嗨，先拿斧子，嗨。这不对呀、啊、这完了，卡关了，这带着斧子上不去呀、啊、这咋整？我重新来吧，我这重新来吧，这不对，这带着斧子进不去，重来啊，重来。好，我得先怎么办呢？其实跟刚才的差不太多，没啥太大的区别。哎呦啊！确实还是得两回，一回不行。哎，这怎么拽着我的？拽能拽着我？我佛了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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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
我得制定一下我们的战术。首先我在左边喊他，我从右边出来，右边出来我再从右边喊他，然后我再从左边出来，左边出来，然后我再从右边喊他，我再从左边出来，拿下。明白了，三个来回啊，重新来来。手有点长啊，手有点长。先喊他啊，先喊他上来。哎，喊他就走。我人呢？能拿斧子回到第一关，上不去了。完了，又卡关了。好家伙，不能拿着斧子。快来！哎呀！右上边可以过去，什么意思？哎呀我操，啊，明白了明白了啊，明白了，哦，明白了明白了啊，原来如此。哎呀，就这水平啊！我以为多狠呢。哎，别动啊！先从这边来啊，走一走。不好意思，再见，拿下。难受了吧？给你砸了。鸭舌没吃完呢，等我一会儿啊！哎呀，等一会儿啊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，我还没上车呢。救命啊！救救！快救救！怎么时间还暂停了呢？快
快救救！快点的，断了啊！赶紧的，劲儿不挺大的吗？小王八犊子，给我手松开了，松手是不是？救你那么多回啊，最后给我松手了。我们应该没死啊，据我的推断我们应该没死。为什么没死呢？因为我是男主角。怎么有个凳子呢？这是我打下来的天下。一定要有一个巫妖王，我给你配个 BGM 吧。这人怎么长得跟我有点像呢？有点像蓝林汉。瓜子脸，高个子，戴个小帽，高鼻梁，大眼睛，红嘴唇。能动吗？不能动吗？完事儿了吧？哦，完事儿了，就这就完事儿了呗。
你看，我跟你说了，5:23，你说俺们干点啥？我都说了，我说我们再来一把。哎呀，你现在就下播吧。有隐藏结局，就你们去玩去吧。隐藏结局就不玩了，都玩过一遍，玩了干啥？不玩了。来会儿无限火力吧。行不行？这有彩蛋没啊？有啊，那等一会儿吧呢。欧耶基，这欧耶基是谁呀？不知道。看来没有彩蛋，拉倒吧。